在俄罗斯境内有一个面积 17.05 万平方公里的自治共和国，名叫图瓦共和国。图瓦共和国的政治、经济基本完全接受俄罗斯的管辖，而俄罗斯也依赖图瓦共和国的战略位置与丰富的自然资源。对于许多中国人来说，图瓦共和国是个很陌生的名字，它一点都不起眼。然而回顾历史，人们会发现在很长一段时间内，图瓦共和国其实是属于中国的领土。在归属于俄罗斯之前，图瓦共和国的名字叫做唐努乌梁海。在唐朝时期，唐努乌梁海就已经纳入了中国的版图。然而这块土地的历史始终动荡不安。唐朝灭亡之后，唐努乌梁海再次落入了北方少数民族的手中，但随后在元朝和清朝又相继被收复。清朝时期，唐突乌梁海地区渐渐稳定下来，享受了一段短暂的繁荣。然而随着近代的到来，沙俄入侵，唐努乌梁海又一次被割让。直到1994年，中国和俄罗斯签署了《中华人民共和国和俄罗斯联邦关于中俄国界西段的协定》。在协议中，中国承认了俄罗斯对于唐努乌梁海的主权。关于唐努乌梁海的故事始终有些沉重。直到现在，图瓦共和国，也就是曾经的唐努乌梁海，日子依然不太好过。在俄罗斯，它是一个相当封闭的地区，经济发展趋于停滞。如今受到战争的影响，恐怕前途更加渺茫。这不由得让人大呼可惜，假如这个地区没有在1994年被划分出去，而是始终属于中国，也许今天这片土地上的人们不至于过得如此穷困潦倒。但是一切早已成了定局，何况唐努乌梁海敏感的地理位置便决定了他很难拥有平静的日子。通过史书寥寥几笔的记载，就能看出这块土地有多么的命运多舛。突厥、鲜卑、匈奴都曾经占领过这里，这块土地距离中原地区实在太遥远，所以经常处在游牧民族和中原民族冲突的中心地带，经年战火不休，民不聊生。被唐朝纳入版图，使这块土地头一次迎来平静。然而唐朝不久之后便灭亡，迎接唐努乌梁海的依然是永无休止的战火。16世纪沙俄盯上了这块土地，那时沙俄正处在疯狂扩张时期。虽然那时他们在欧洲已经打下了不少的土地，可是那些土地常年积雪覆盖，太过贫瘠，为了生存，沙俄开始寻求向亚洲扩张。而这样一来，沙俄和中国之间便产生了强烈的冲突。中国东北地区的富庶让沙俄非常嫉妒，所以他们开始不断地向远东地区殖民，希望能够逐步蚕食中国的领土。不过当时的中国还处于清朝的鼎盛时期，并不畏惧仍在发展之中的沙俄。康熙24年，清朝和沙俄两国之间爆发了一场大战，这便是历史上著名的雅克萨之战。在战争之前，康熙皇帝刚刚平定了三藩之乱，国内兵力空虚，沙俄正是瞄准了这个机会，希望能够从中国这里占点便宜。不过连续的战败很快让他们认清了现实，最终沙俄和清政府签订了尼布楚条约，划定了双方的边界。然而雅克萨战争之中，清朝虽然胜利，却没能消磨掉沙俄的野心。因为在这场边界争端之中，沙俄占有一个巨大的优势，他们活动的地带距离中俄边境非常的近。而对于清政府而言，政治的核心依然在中原一带，所以对于北方边境，很多时候是心有余而力不足。沙俄正是利用这种差距，在雅克萨之战结束之后依然在北部边境盘旋，并且他们开始在贝加尔湖沿线暗中侵略那些无人管辖的北方地带，诱骗中国的牧民加入沙俄一方。这导致当时的中国蒙古以及唐努乌梁海地区有不少土地都被沙俄以这种方式非法侵占。清政府对此非常不满，但沙俄也有自己的理由。因为当时在签订尼布楚条约的时候，双方对于蒙古一线的边境始终存在争议，所以并没有在条约中做出明确的规定。沙俄正是吃准了这一点，所以才敢肆无忌惮。于是清政府不断要求沙俄前来谈判，尽快地划定蒙古一线的明确疆界，但是沙俄始终置之不理。沙俄这种拖延战术起到了效用，因为很快清政府又陷入了和准噶尔部族的苦战之中。虽然最后清政府依然成为赢家，但是战争必将带来消耗，这导致清政府对于边境的沙俄非常担忧，如果两线作战的话，很有可能导致清政府的崩溃。所以在这种情况下，
清政府选择向沙俄政府妥协。1727年，清政府和沙俄政府共同签订了布连斯奇界约，重新划定了两国的边界。当时外蒙古一线的很多土地已经被沙俄事实上占领，而清政府又对此做出让步，于是沙俄堂而皇之地把这些土地收归己有。而唐努乌梁海这一地区虽然没有被事实占有，却也岌岌可危。沙俄不断地煽动唐努乌梁海的部落首领，劝说他们反叛清政府，然而清政府的实力依然不容小觑。在乾隆当政期间，几度平定了唐努乌梁海的叛乱，进一步加强了对于唐努乌梁海地区的统治，让沙俄的美梦再一次落空。可没过多久，清政府在大航海时代的冲击下开始迅速衰落，英国、法国等列强纷纷叩关，清政府被迫割地求和。这样的大好机会，沙俄当然不会放过。很快，沙俄也气势汹汹地来到了北京，开始与清政府商量割地赔款的事情。这时候的清政府已经无法再像以前那么强硬。在谈判的过程中，清政府官员唯唯诺诺，几乎全盘接受了沙俄提出的过分要求。自1869年开始，清政府和沙俄三次重新划定边界。最终，清政府将巴尔喀什湖以东、以南和斋桑卓尔南北44万多平方公里的中国领土割给俄罗斯。不过，唐努乌梁海还没有完全的陷落，因为在这些条约中也明确规定了，沙宾达巴哈只泊过苏克一线以东的唐努乌梁海盆地为中国领土。不过，沙俄的野心又怎么可能轻而易举地被满足呢？即便此时沙俄已经从中国手中抢去了难以估量的领土，但他们的侵略行动仍在继续。他们很快又迫使清政府答应了一个条件，那就是允许俄国商人在唐努乌梁海一带进行自由贸易。对清政府而言，唐努乌梁海这样一个偏远地带根本就没有什么贸易可言，对沙俄来说却完全不同。进入唐努乌梁海的不只是商人，还有大量的军队以及俄国移民。沙俄决定用这样钝刀子割肉的方式，一步一步地把唐努乌梁海变成自己的领土。清政府软弱无能，而沙俄野心勃勃，生活在唐努乌梁海的人民成为了待宰的羔羊。大量的俄国商人开始在唐努乌梁海恶意倾销、非法竞争，本土的商人被打压得毫无还手之力，只能被迫接受俄国的贸易方式，经济命脉渐渐地把控在了沙俄的手中。当商人在唐努乌梁海赚够了钱，他们又开始大量的修建庄园、修建商站。当时有不少沙俄人来到唐努乌梁海一带采风观赏，他们在文字材料里记录下了那些庄园的豪华精美，并为之赞叹。然而这一切建立在唐努乌梁海人民的血泪之上。当然，比经济蚕食更可怕的是沙俄的民族政策。从1907年开始，沙俄移民开始疯狂地向唐努乌梁海一带迁徙，很快当地居民的生存空间便被挤压得半点不剩。短短几十年，这块曾经属于中国人的土地便再也看不出中国人曾经生活过的痕迹。他们在移民的第一年就在这里建立了68个大规模的移民点。五年之后，来自俄国的移民便把控了当地所有的重要职位，从商铺工厂到宗教场所，几乎没有中国人的容身之地。被迫离开家园的中国人只能向清政府求助，然而清政府已经在灭亡的边缘，他们无力对当地的中国百姓提供支持。而当清政府灭亡之后，这种状况更加糟糕了，中原大地上军阀混战，没有人再去顾及唐努乌梁海发生了什么。也就是在清朝灭亡的1911年，俄国沙皇说了这样一段话：中国发生了一些巨大变化，我们必须更积极地解决这个问题，只侵占唐努乌梁海，否则我们在沿中国边界的任何地方都不能为自己捞得好处。唐努乌梁海为沙俄带来了巨大的利益，所以他们怎么也不可能放弃到嘴的肥肉。这一年俄国移民的数量已经占据了当地总人口的 51%。 1912年为了让唐努乌梁海彻底脱离中国政府的控制，于是沙俄直接宣布唐努乌梁海这块地区独立了。而在唐努乌梁海所谓的独立宣言公开之后，沙俄又立刻宣布，从今以后沙俄将成为唐努乌梁海的保护者，任何人想要进入唐努乌梁海都必须要经过沙俄政府的同意。1917年，俄国爆发十月革命，大量的俄国旧贵族从莫斯科仓皇逃窜到了边境，以唐努乌梁海作为反攻红军的中心点。而红军为了彻底剿灭旧势力，
也决定进入唐努乌梁海，局势变得更加混乱。中国政府则有心趁着沙俄内乱的功夫将唐努乌梁海收归。多方混战之下，唐努乌梁海彻底变成了火药桶，平民百姓只能再一次背井离乡以逃避战火。中国并没能在这场混战之中成为胜利者。1921年，苏联红军扶持当地贵族，在这里建立了所谓的自治政府，并再一次表示了唐努乌梁海的独立。随后，苏联红军又将此地改名为唐努图瓦共和国，这也就是今天图瓦共和国的前身。虽然政权发生了改变，但是唐努乌梁海的遭遇并没有什么变化，依然被无情地侵占着。虽然名义上是一个独立的共和国，但实际上唐努乌梁海从未真正独立过。他使用的是苏联的宪法，接受的是苏联军队的管辖，这块土地上所有的收益自然也归苏联所有。此后20年的时间里，苏联一直不断加强着对这块土地的控制。1944年，时机成熟了，图瓦共和国向苏联发去了一份申请，希望能够让图瓦共和国并入苏联，而苏联自然欣然接受。从此，图瓦共和国以一个自治省的形式加入了苏联。这个消息很快传到了中国，中国当时正处在内忧外患之中，但这个消息还是激起了全国上下的愤怒。从沙俄到苏联，他们如此无耻地将一块属于中国的土地据为己有，国民政府对苏联提出了抗议，要求他们归还领土。可是，在国家弱小的情况下，这样的抗议也显得如此无力。从这一刻开始，唐努乌梁海和中国之间的联系愈发的微弱。俄国的文化不断的侵袭，加上此时唐努乌梁海地区所居住的绝大部分都已经是俄国移民，所以他们的民族认同已经完全的偏向苏联。只是加入苏联并没有为唐努乌梁海带来什么好处，这里依然是一个落后封闭的地区。苏联解体之后，唐努乌梁海又一次获得了短暂的独立，但是就如以前一样，他的独立只是镜花水月，俄罗斯又怎么可能放弃苏联留下的这样一份遗产呢？苏联解体了，但是俄罗斯联邦还没有解体，所以时至今日，图瓦共和国依然是俄罗斯联邦的一员。它敏感的地理位置让俄罗斯对其严防死守，同时也导致图瓦共和国失去了发展经济的空间，这样的命运很难改变了。再多的遗憾也没有办法让图瓦共和国回到中国，我们只能以史为鉴，铭记教训。